你喝什么啤酒啊？我喝绿子嘛。喝绿子么吃饭？喝白的，那有3杯。天天打扫不安的卫生。你有知足吧？要是还烧着炉子，你就怎么打扫也打扫不干净。哎，那这个冬天咋办？反正你不能再生炉子了。俺店的这个空调主要是制热不行，夏天制冷还可以。要不咱换个大点的空调吧？行。大家好，我是徐大洋，我想买个空调，俺店的空调制热不行，正好薛老板哈家的客厅里也缺一个大空调，俺一块过来看看，听说这搞活动，走。你看，哎，你看现在这是啥？这是大号码，这就是美的里边的市场牌。市场牌哈。白的地方看。太贵了，看不上。这放店里，不是放别的地方。走，咱过来看看美的，俺家的基本都是。哎，你好。啊，那个我想店里边用一个，也就是有30来个瓶，想用个2匹的，还是用3匹的？30来个瓶的话，咱选择2匹就可以。主要是制热。制热的话就没有问题。制热没问题哈。对，哎。对，哪一款合适？你说？你要2匹的话，你就是可以选择我们这里看它的无风感就可以了。无风感。对，是的，无风感。无风感无论来说，从制冷制热的效果上都没有问题，然后它的舒适度也很高。放在客厅里的。客厅里大3平，空间也不是很大，对。60、70瓶能供起来。60、70来个瓶的话，咱就得选择我们这边这一个大3匹，因为如果小的话它是达不到，所以来说的话，大3匹它的效果会更好一些。那如果是一个柜机加一个挂机的话，咱们还可以享受一个套购的一个价格，都可以优惠。2个就一块买便宜呗。哎，对，是的，这就是套购的这个价格。款式是固定的。对，它是有固定的款。那个你着急用吗？我不着急用。他着急，我着急用。那个是因为我们现在就是到7月11号到13号，每年3天是我们这个0点业务的这一个价格，活动力度非常大，还能便宜。还能便宜就在这个基础上还可以再。对，是的，还可以便宜。那不着急了。另外的话就是我们现在就是你可以就是交那个50这一个代金券，然后能送你一个电饭煲。行，你看给开这2个单子，俺到那天再来弄完哈。行，好，给你开单就可以了。可以，感谢。咱也不说的，薛老板，空调也订了，这个订了俩，我这也订了，咱都到设计了，吃点饭呗。你请客。都省了这么多钱了，我请客，我请他吃怎么的？行啊，正好就二师姐呗，在这附近。行啊，可以啊，那喊上乐姐一块儿。我打电话。你打电话。乐姐来了。哎呀，乐姐。Hello。走，接着乐姐了。走，吃饭去吧。我带着恁一块儿去吃个自助餐。感谢。走。你给俺安排的明明白白哈。那个往哪走？入口付了，往哪走？往后。往后好。乐姐走，带头大姐。他不是乐姐。不，今天带头大姐。这是乐姐，这3姐。我不是一姐。这肉一弄，这什么？鸡肉。好。乐姐，你多弄点肉。好嘞。哎呦，这什么元宝虾？哎呦，带籽儿行可以。哎呀，今天咱吃的自助餐哈，因为人多不好选定那个吃什么，好久没吃自助餐了。我喝瓶给我把舌开我就好，这哈 ，OK， 好谢谢。俺乐姐跟俺家老板哈去拿东西还没回来，我拿的都是熟的，他们拿的还得现弄，多麻烦。你看这个小猪肉，你看我没有。这样嘛肥肥的。电话。我现在也不合适啊。这俩有什么不合适的？哪姐？来。你姐这俩都是的。庆祝一下吧。来。今天买了2条家电哈，优惠力度也很大。可以，来。忘了喊小朋友，他上班了。他吃饭了。哦。还不等回家再说，忘了喊姐。喊乐姐就行，他这俺乐姐就代表了。二姐吃饱就行。你看这满满的这一大桌子，要鲜明。生意吃啊？生意吃你了？这也太大了吧？大吗？好吃就行啊。
这味儿不错哈。五花肉，那也行哈，这味儿。太好吃了。好吃了哈。五花肉不够肥。每回吃自助餐，我就必须得把这个干上吃饭。吃包汤，辣椒炒肉，还有豆腐。你弄这个你不吃啊？生的吃。多吗？生鱼片去。我以前吃过，但是我觉得我吃不了。料汁调好了。我不敢吃。你们结吧。啊，挺好吃。我吃不了这个，看你吃的多好。真香。热冒虾，这个一热就行，这个不用熟，它本身就是熟的。你喝什么啤酒啊？我喝橘子喝啤酒怎了。么吃饭？喝白的，那有3边。叫你吃肉的，小你吃面了。吃肉吃饱了，吃点面解解腻。那就是这样，离点大鱼生吃。我真服了。哎呀妈呀！哎呦，我糊了的，这谁烤的？你烤的。我就说一下，都糊了嘛。喝了把胡椒，喝啤酒就喝点别的。哎，你要是吃腻就吃点水果。你尝尝这个，挺好吃。都对平吹了。没有对子，哎呀，真的。你看那个喝酒这个喝汤的，啊，那汤都得不放过。哎呀，这个面真好喝，这汤老香了。你再来1碗。再来3碗也不费劲儿。下次别来带回来了，下次在门口给我递给他这1碗行吗？酸甜的，它不要好喝。怀孕了？老三了，老三在肚子里正在孕育。这么速度吗？啊，5哥知道吧？不是他的。过离了。完了。太牛了，我靠！这视频别发好，了不起。你热完了？对。你打算把这个面吃回味是吧？我准备把这个面摞到这么高，等会儿再吃一碗，那必须的。要先面吃底冷，那天你也使劲吃哦。我吃差不多，我中场休息了。你看中间休息一下，然后把这个榴莲吃的。行，千层哈。榴莲千层。行。高老板也中场休息了。我想吐了。先把啤酒喝完。咱去2楼转啊。咱今天看咱啥时候能找到啊？不找我，然后我再把那个好酒喝的。来吧。今天有金华板摞起来。我一看啊，这个面是真香。我一看哈，全桌咱人都没回味，就金老板吃了3碗面条，不要了，吃了3碗面条，回味了。这面。就是面。使劲吃。多好吃，今天我给你弄一点。我等会儿了，我等会儿还看一桌子啊。不是，真很好吃，真很好吃。萌萌在那边尝尝了。是，有那么夸张？算了，你一看都脱了，我看那个样。不是，都成了。我都撑得像样。这么好吃吗？咱也不说了。真很好吃，不吃会后悔。3碗啊。3碗不过岗呀，姐。他这是要吃完干嘛去了？吃完要过岗。打我回去。那3碗也不行，再来1碗。再来1碗也能吃得下。真是一件事儿。这从来不造假。你要再吃下一碗，下回我再请你吃。别下回了，这回吧。下次不知道什么时候了。我看他行。必须得再来一碗。我看他行。等会儿你等会儿。真这么好吃吧？我都是有点想尝尝。吃面的签字，建议你尝尝，真好吃。吃饱了吗都？吃饱了。这今天省点钱哈，有吃了喝了，还剩不少，等改天咱再继续吃喝。行，这期视频嘛就到这了，只要是恁吃的满意，吃的好就行。大家再见，拜拜。真的不满意，拜拜。拜拜。